你怎么还不生啊？这也太奇怪了！你看这个狗啊，预产期已经过了好几天了啊，现在从3天以前，我感觉这个体温就开始下降了，然后刨窝啊，到今天为止，你看看啊，窝都拆烂了，窝的这个门都拆没有了啊，刨的乱七八糟，就是不生，每天就知道在这个墙上上蹿下跳，上蹿下跳，而且这个乳房肿得很厉害，都有点胀奶了，嘴也发白啊，体温降低，嘴也发白啊。小豆不会出什么问题吧？啊，早知道不让你生了啊，这么费劲呢啊！好了好了，别这样，别跳了，别跳了。不行，我感觉我得带它下去看看。过来，小豆！我之前还有只狗，那是我小时候养的狗，它就是怀孕了。怀孕了之后呢，就是迟迟生不出来，也是晚了3、5天，要去医院剖腹产，产出来那个小狗在肚子里已经憋死了，我有点担心啊。上，好狗啊，好狗！走，去医院。你别学豆豆啊！这个医院的医生可喜欢小杜了，他们觉得比特很凶，一开始都很害怕，但是接触过几次之后，发现小杜特别好。Hello，我给小杜做个产检。对。那让摸，他没事，他不是好孩子，应该是3天前就该生了。3天前就该生了。对，一直不生了，我感觉他耳朵呀、爪子这地方体温啊。喝水了吗？也有。对。稍微等一下。那天我看。人家说这个狗如果说头上长一条白盖，长得比较正的，这个狗就是品行也比较端正，不能长得一些歪瓜裂枣。小豆长得多正啊，是不是？当餐经理睡着了啊！哎，据说还咬人呢，是吗？经理，是不是红包啊？给小豆插个队行不行？我们等不及了啊！经理，这个卧室是压塌的吗？经理，你看小豆性格多稳定。是的。不管是人还是小猫小狗，我从来不报仇。小豆也从来不咬，它跟小猫们相处得很好。人家刚才说要拍个片儿，看看这个狗的头围大不大，能不能顺产。啊，你看小宝那个头那么大，这可怎么弄？啊，让你找小宝。脑袋大不好生啊！你是饿了吗？哎，不是，我看见了猫。假的，宝贝儿，假的，我看有只猫，假的，假的。他对这种玩具感兴趣，他不会是假孕。我之前也是一个比特，假孕，也是肚子大，也有奶水，把家里的没查过？查过呀，之前他没查过，之前把那个家里的小玩具都放到身子底下，然后肚子里什么都有。那么好玩？对，假孕那个。不会是假的吧，小豆？这不像啊。温顺，既温顺又稳定。我头痛，我去里边。对。哦，你看这肚子大的，就是不生。等会他能跟我起来了？能。好像是有奶了。对，他都堵住奶了，人家里边都硬了。有是吧？有心率。有啊。感觉就是，你的感觉就是说，你看他这是整个胎儿嘛，他这周边的羊水量都很少。就他现在这种情况正常不正常？正常，应该看着胎儿心率是还可以。还可以是吧？我就怕他有什么危险，变难产了，或者是怎么着了？不是假孕，不是没有续航医生。没有。那小宝宝至少有1个行的。我就是看看我就大给扫。主要是看看正常的能顺产就行。凡是能扫到胎因为那个公狗头太大了，它不是一般的大，那个头跟篮球一样。没有，不好说。一会儿开片子，我看看它胎儿那个头颅直径和它的骨盆比一下。是呀。你赶紧起来生娃啊你！你怎么一点也不着急呀？我这2天快急死了都。好乖呀，给你送来2次比特来。能看见的心率，这小宝宝心率都还挺好的。那就行。没有说。就是马上就生了。我觉得他要是没任何反应，你可以稍微再等一等。哦，你看这是小狗的心脏啊，扑腾扑腾的，心率200左右的。对，真是。这大肚，你看这奶，感觉像我们上学学的那个母猪。对。我们不学那个母猪，那个母猪的奶就那么大。跟母猪一样，这母猪的好像随着小宝了。哎呦，兄弟们，来，1、2，来，1、2，起，不能啊！不要回家着急了。没事，多少，来，我都不用抓了，后面的。好狗啊！你看它那奶多大。
有些侧位看的比较明显啊。哇，这个一个脑袋，然后2个、3个、4个，应该就是这四个。上面你看几处有1、2、3，这应该是在这儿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有一圈。4个，对，应该是4个。然后这个生产有难度吗？我要量一下它这个啊，你看它这个，你看，洗眼走气，感觉应该还好。应该还好。对，我看看这个头大，还好。好是吧？我觉得问题不大。行，那我们就回去等着您了。先等一等。如果说它有破水了，就是破羊水，它才能生。它可能会找窝呀，跑也想生了。那一般的话，破水，比如说2个小时也没生，其实也没事儿。然后3、4个小时也可能才生。行，OK。有一个小狗头这么大个儿，还没说出来，头骨这么大个儿，我估计是小宝的。刚才上车之前，有人问我这个狗是不是快生崽了，卖不卖？我说不卖，都是送朋友。他很失望，其实他不知道，他看着小鹿很漂亮，其实他不知道是跟小宝黄串的，生出来什么样还不一定呢。赶紧回家。他一出去，他急得猴急的，他一回来就好了。你到底咋回事啊，小杜？啊，这么悠闲了？小杜，哎呦，回来趴那老实了啊，不跟在医院一样啊，来来回回的。你看这耳朵啊，跟个日本鬼子似的。小杜，不高兴了？不是人家说你像母猪，你不高兴了？赶紧生吧啊！等你好消息啊！